这个视频内容爆发动机的不止这一台，国内有很多台的存在。一台车倒霉能倒霉到什么地步 ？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内真实赛车日记，我是 MT 的张宇南。今天呢，给大家讲一个倒霉的事儿。我先给大家讲几个点。第一个呢，大家都知道啊，日系4大厂的车都不容易坏发动机。第二个点呢，是这台车呢刚刚过质保几天。第三个点呢，这台车在出现问题之前呢，在4S店做了一个小保养，就是咱们的机油机滤这套系统。我今天呢就给大家看一下啊，就是我身后的这台 ZS-10R， 不能叫大牛了，叫没牛。发动机都没了，现在的观众是不是觉得这台车暴力驾驶了？人有完整的视频记录，小姑娘骑的还是突，就到边上。这期视频呢，带大家了解一下咱们是如何去装配这台大牛的。兄弟们，随着咱们这2天新的配件到的差不多了，咱也开始维修这台 Kawasaki 的 ZS-10R。我们接到车的时候，这台车已经是把发动机拆散的状态，所以说我们只能通过现有的情况以及跟车主的咨询进行一个判断的工作。首先我们看到最严重的呢，就是这台车的缸头部分，进排气的凸轮轴，包括5道压盖上面都出现了明显的划痕，而且是非常严重的那种，绝对不是说简单的机油润滑不够的这些问题导致的。咱们再严重一点，这上箱体一缸的瓦片呢，出现了一个很严重的磨损情况，这边都出现了非常深的沟槽。看完上箱体，咱们再来看一看曲轴。曲轴的这个位置呢，也出现了很明显的划痕，而且有变色的情况，就证明它的曲轴跟瓦片有严重的磨损。看看这个瓦片的程度，这个瓦片这么厚都没有保护好曲轴，这条曲轴也是要进行更换的。除了这些以外呢，咱们随着上下箱体拆解完之后，咱们就拆了它的机油泵部分，检查了它的机油滤网，还有油底壳，也出现了大量的瓦片的铜渣。车主呢找到我们，并不是说为了让我们把全新的配件直接进行一个装车的工作，咱们发现了这些问题之后，咱们要找到原因的存在，才能解决问题的根本。你不能说咱们把这个全新配件装上之后，现在没问题了，车主骑个1年、骑个2年，到时候又出现这样的问题。咱们随着镜头往这儿看，1、2、3、4个缸，4缸呢是离这个润滑油最近的地方，它的磨损是明显小于剩下的。我们得出一个结论，假设现在它的机油压力不够，它只有4缸的凸轮轴是 OK 的，然后剩下的3缸，它末端因为没有机油压力，没有机油润滑，就导致了它长期的磨损，而且不是说1天2天造成的，是长时间的。只不过呢，是在这天恰恰好不能骑了，这个是一个问题。随着咱们说这个机油压力不够，是为什么导致机油压力不够呢？我们想到了机油泵，还有想到了机油滤网是否出现堵塞的情况。上一台车呢，就是因为有人往发动机里恶意放了一些其他的东西，导致发动机机油润滑不够，导致拉缸的一个情况。我们通过拆除机油泵呢，看机油泵的齿轮上也有一些星星点点状的一个磨损的状态，我们现在无法判断是怎么造成的。通过看完这个机油泵齿轮的异常情况，又联想到什么问题？又联想到了它的机油滤芯儿。只有车辆在大循环不干净的时候，才有一些异物进入发动机，才会导致机油泵上面出现这种明显的痕迹。我们又检查了机油滤芯儿，我们看呢这个机油滤芯的品牌，我也不知道什么品牌的。这机油滤芯呢，咱们现在先不进行一个拆除的工作，因为咱们现在无法判断它的机油滤芯到底是否有问题，所以说咱们只能说把机器装完以后，再进行一个测压的过程，用这个机油滤芯跟别的品牌的机油滤芯做一个机油压力的对比，看这个机油滤芯是否有问题的存在。除了这些以外呢，咱们还要检查油冷器，如果油冷器堵塞，也会导致它机油压力不够，就会导致上半部分一个很严重的磨损的情况。初步判断这颗引擎的问题呢，就是机油压力不够导致的现在的一系列的问题。咱们随着装配之后呢，咱们进行一个机油压力的测试，然后以及各项指标的测试，最后交付车辆。
更换全新缸头总成，检查气密性。兄弟们，咱们这台 ZS-12的引擎呢，初步安装咱们就已经完成了。接下来的工作呢，咱们进行一个测试的阶段。初步测试呢，咱们在装机的过程中呢，也进行了一个手动盘曲轴检查这个发动机运转的情况是否正常的一个工作。第二步呢，就是咱们现在已经把整车大线还有高压油泵、进气排气系统呢，咱们都初步安装完毕，进行一个试点火试装的过程。现在没有装排气头段，因为我们要一会儿检查一下排气系统。机油呢，咱们也是加注完毕了。兄弟们记着啊，这个车加机油的时候，像咱们这种大汽油发动机的车辆，原来的机油都是没有的，一定要按照手册的标准去加足够量的机油。我们着完车之后呢，也并未发现严重的异常情况存在。咱们下一步工作呢，就是把这个气门室盖打开。打开之后呢，检查一下凸轮轴的润滑情况，看机油量是如何。检查完凸轮轴以后呢，咱们再进行一个机油压力的测试。咱们下一步呢，就要对这个发动机的机油压力进行一个测试。测试之前呢，厂家手册上写的是机油温度达到70度，因为这台车的裸机，咱们刚才没有装冷却系统，刚才只是预着车，所以说现在咱们把这个冷却系统安装一下，以免它发动机的高温产生对发动机的损坏。兄弟们，刚才咱们稳在4000转的时候，它只有22 psi。官方手册上机油温度70度左右，转速达到4000，它的标准数值是30.5 psi。这证明了什么？证明现在的机油压力还是存在不够的情况。一会儿呢，咱们再进一步的检查，看我之前的判断是否得到证实。
咱们先拿一个非币机滤，咱们给它试一下。这个机油滤芯也达不到原厂标准，难道这个也有问题吗？然后我们又测试了 K 牌的303这个型号的机油滤芯，发现 PSI 也只有24左右，同样也是达不到原厂的压力标准。难道这次是我们的判断失误吗？最后我们查阅了1天的资料，咨询了一些专业的人士，最终我们又测试了2款机油滤芯，一款呢是来自德国的飞币的这个机油滤芯，以及原厂给 ZS-10R 专用的机油滤芯。最后得出的结果，在4000转速下，机油压力达到了原厂的标准数值。所以说，最后的矛头还是指向了原来的这个机油滤芯。兄弟们，咱们在维修之前呢，就跟大家说了，一定要找到这台车的根本原因在哪儿？如果你解决不了根本原因，就算修好了，它以后一定还会坏。ZS-10R， 因为今天这个视频内容爆发动机的不止这一台，国内有很多台的存在。咱们这台引擎的问题呢，就算找到了，就是它的机油压力不够，导致了这台引擎的损坏。说完这台引擎的损坏之后呢，咱们再来聊一聊机油滤芯。大家呢一般给川崎保养，无非用原厂型号的机油滤芯，要不然呢使一些改装品牌的机油滤芯。大家比如常见的 K 牌，对吧 ？K 牌呢，大家一般给川崎使用的代号就是303这个型号。303这个型号是可以给川崎大部分车型进行一个通用的，但是ZS-10R 不能用。别看接口一样，但是它的流速不一样。如果你要坚持用 K 牌的话，它也有 ZS-10R 的专用型号，大家买的时候一定要买它的专用型号。行了，接下来的视频呢，就是咱们把这台引擎进行装配的过程。车主呢还有要求，就是把他这台爱车呢进行一个大保养的工作。随着咱们的镜头，接下来的工作呢，就由我们的师傅们进行了。后避震这里出现漏油的情况。咱们这台 ZS-10R 呢，这个装配工作呢也将近尾声了。然后呢，我还是通过这个视频呢给大家强调一下，就是这个车的机油滤芯问题，因为它真的跟平常咱们用的303呀等等这些型号它不一样，不是一个通用型的。ZS-10R 包括 HR 这个系列都是有专用型号的机滤。ZS-10R 原厂的机油型号呢16097-0011，这个机油滤芯的编号。如果买的话，你就买这个专用的；买不到原厂的，比如说原厂的缺货，你就买一些其他品牌，比如说我们这次选择的就是飞币的这个高流量的杠10这个车呢，我还是建议大家尽量的去早换机油，因为它流量大，滤清的效果呢就没有那么的好。早换个1000公里，早换个800公里，解决掉它这种慢性的隐患问题。机油的时候呢，也要选择对标号。这个车呢加的是10W40。行了，剩下的呢就是把一些外观件，然后前避震一装，这个大牛呢咱们就算安装完毕了。
行了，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耐心观看，关注